夜里的打呼不只是声音，它可能是呼吸道被脂肪压迫、氧气一再中断的警讯。肥胖会让气道更狭窄，呼吸中止症候群更严重，导致白天疲倦、血压升高，甚至增加心血管风险。控制体重就是改善呼吸的第一步，减重10%可让呼吸中止指数下降约25%。从睡眠开始，让身体中心获得真正的休息。上人美丽诊所0328539993，桃园市中坜区环中东路22号1楼